布另外一个流量密码，就是呢，女生呢示范男友视角。Action！ 不行，我今天那个来，不要生气啦。好啦，龙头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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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洗，对。出那么多年外景啊，像这种泰式按摩啦、油压、指压，多少我也都会啦。我等一下可以小帮你服务一下。我最专长的是脚底按摩，脚底按摩背部舒服。脚底啊，用脚底按摩让你的背部舒服啊。你来，你也辛苦了，你辛苦了。啊，你要干嘛？哎，你看起来很舒服哎。我跟你讲，不要玩弄这个义肢。有一次我不小心把阿慧的义肢弄坏了，我就去医疗用品店，我要买一支还阿慧。无穷匕首剑，荆轲刺秦王，该来的时候总是会来的。漫长的等待，我们终于开始要按摩了。连这个开场也有点。这本来是应该第1分钟就要开始的事情，对，拖到现在才开始，对不对 ？Doris， 阿乐，我妹妹，交给你了。第一式是什么？第一式。泰式伸展拉筋。哦，你是没冲啊？是一只吧？哦，你用个徛落。一气。你想哪只粗？人家都是教传，你来啊！来第2式，叫做是手部的伸展。手部伸展。童趣十足，感觉像在儿童乐园。踢到拳头硬。哎，为什么会有那种声音呢？这是我到目前为止听到最性感的声音。是我的肉发出来的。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就是有放松很多，然后很多卡关的地方全部松开。确定哦，因为好好的被按摩，越搞越酸，对啊。不会，我觉得好。所以现在是舒服的状态。哎呦，已经胃食道逆流哦。哎，这可以治疗胃食道逆流，对不对？可以。就把胃酸吐出来就好了。哎，刚那招我可以学一下吗？开发第2专场，来。好，然后呢？他的手腕。然后呢？然后2只脚。这样。用哪里？脚用哪里？哦，这里。我这样哦。干嘛啦？OK， 然后接着拍。男女授受不亲，所以我用这个拍。我本来想说今天可以来按摩，很开心，殊不知是一个苦行。轻松。哎呀，哦。这真的很酸。你卡恁爸较正经的你一直出这种声，你敢无感觉这个眠床已经凸起来啊？哎呦喂啊！又深又长的一口气，那样吐火的龙哦。我刚刚已经学会怎么按摩脚了，不要再闹了，赶快右下角订阅支持追踪威廉省欢乐颂。现在我们黑画面10秒钟，单听声音不要看人，看你们感受怎么样？
家里面听到隔壁邻居有这种声音，你应该会打电话给警察，说有个儿童被虐待，一定有妈妈在打小孩。哦，真的是舒服的，舒服，是舒服的。哎，等下你怎么哭了？天空发哎，而且这是女生哎，你弄到男生的筋那么硬怎么办？对啊，照来，立刻照来。不行，因为我筋真的很硬，对啊。哎，对啊。想靠。啊，你有没有弄啊？结果被男生骂啦，塞阴阳，因为他刚做快塞啊，一下阴一下阳，啊，那呢塞阴阳。好，这是啊，这个按摩今天算是。然后卡拔了，好，今天按摩算是大成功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到楼下去，我们想一下给下一集来宾的礼物。OK， 谢谢 Doris， 谢谢。哎，这个画面看起来好尊荣哦，像不像古代的皇帝，对不对？然后皇后跟妃子这样子。哎，如果真能这样，真的死而无憾呢。可惜这一切都是幻想而已，因为他们要做的是足疗，这么舒服的事情，为什么我不愿意做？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一出生哦，有一个令我爸妈很遗憾的事情，我的脚是蓝色，然后邻居呢都叫我蓝脚哥哥，所以呢我就不方便呢给大家看的。不过久了也褪色了，颜色比较淡一点，但是脚变大了，所以呢后来他们就改叫我大蓝脚哥哥。不要瞎掰好吗？哎，他们怎么都不会笑。他们可能听不太懂。哦，啊，萨瓦迪卡，Where are you come from？ 泰国人，泰国的哪里？泰国我很熟啊，你哪里人？清迈。清迈我去过啊，你没去清迈哦，你去曼谷。我去曼谷。对啊，其实清迈啊比曼谷好玩，对不对？真的哦清迈比曼谷好。环境比较好啦。对呀，哇，这两位大姐她们是正统原汁原味的这个泰国人，所以呢，他们做的这个泰式的足疗呢，一定呢跟平常我们在台湾感受到的不一样。哎，你们都洗完了？喜欢他的。我跟你讲，洗完了哦，现在很重要一件事情，我们终于要正式进入今天的疗程，进行我们的双人指压。好，莲香谈好了，我们就现在进行双人指压。怎么样？你感觉怎样？啊？你不要一直笑了，你感觉怎样？我感觉还不错，可是这力道有点。啊，那2人不够，那3人好了，来，你一起来帮忙来。感觉怎么样？力道还不够吗？他4人好了，4人，还有另外1个人在那边。可以啊，你可以头抬起来看。好可爱哦！你是不是觉得我们很愚蠢？好好玩哦！哎，这个送你啦。你如果累的时候呢，就改用这个。好，谢谢你。我跟你讲啦，他不要这种指压啦，其实他要的是舒压啦。你要舒压，对不对？我要舒压。这样有没有舒压？啊，忘了，请问你的名字，泰文名字叫做是？查理达，查理啦。千里达哦，千哦，不是仙呐，千里达。好，我们千里达老师，我跟你讲，你今天压力大了。我们这个节目林香大概被按摩超过10次，但是呢，他一直在抱怨，他说没有人可以让他叫。那个你是我们那个全台湾最后一张王牌了，如果你不能让他叫，就换你自己要叫。你有没有办法？3、2、1，啪下去他就叫。你有这种东西吗？可以哦。哎，你好厉害哦！你都还没干嘛他就叫了，你真的很厉害，你什么都没动哎。怎么变巫婆啊？好痒哦！你觉得痒啊？它按到我腋下去了啦。我刚按脚就有发现这个姐姐。这个姐姐怎样？可是你刚刚讲不是这个姐姐哦，不是吗？对，不是这个。但你现在是舒服的感觉？酸的。他算是很坚强的人啊，他怎么样都不会叫。
因为我听说林香多倔强，你知道吗？他有一次呢，小时候被卡车压过去，他也不笑。有这种事？不会吧？难怪你这边肩膀那么紧，你看。哎，很舒服哎。我们必须要派出大魔王，肖老板，这个任务交给你。我先按他的这个肩颈。好来。我这边比较硬，就是。能不能改用日文来讲？一代的是刚。来，我没有叫你讲，我叫他讲，我听你讲会吐，我听那种会口的。我刚才吃碗牛肉面，就一句话，恶心。来，日本人。日本怎么讲？你教他日文怎么讲？ Kimochi。一代的是刚。一代要叫一代，两代，这边三代。真假的啊？老板按那么痛哦。这边也可以。哎，还有高低音。来。他简直是把它当那个音效玩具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这个是测试一下啦，这个痛感大考验而已啦。真正的泰式按摩折来折去的那一种啊，我们换一张床，让你知道泰式按摩的精髓厉害之处。来，我们就换张床来。哎，这个泰式按摩的精髓，所以泰式按摩最重要在这里。那你的泰文名字呢？卡莫尼，好好听哦。卡莫尼在泰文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亮亮的上面。哦，星星吗？对。哦，就是上面亮亮的东西，对。它下面黑黑的是什么？下面没有。地狱呀，下面黑黑的啊。拿出你最厉害的功夫。好，没问题。好不好？好可怕。你不能让他叫，不是只有你一个人输，全泰国都输了。洗手会累死。他什么都会笑，你拿火烧他，他也是笑。多高一点，好不好？你也不用吓一跳哈，温柔点哈。那样，有没有舒服呢？有真的有舒服吗？有是怎么样的舒服？有伸展的感觉。废话，你知道你一定就被伸展成这样了。这好像摔跤的动作。那你能不能转一边给摄影师拍？这个当艺人真辛苦，在受苦，然后还要看镜头。我每次看这个都觉得很好笑，就是等到录完以后发现啊，他也不是按摩师傅，他只是路边拉来的一个阿婆。你不要每次都想塞这种。这是一段整人的内容。他其实隔壁在卖那个河粉。不要再乱看啦，赶快到右下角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支持威廉神欢乐颂。来换彤彤。那是他的声音还是你的声音？他的声音。我的声音，我的。他可以再给他咔一次吗？来。可以。各位真的咔咔咔。对呀。我刚试都没有看到他。你刚刚没有声音，你的身体跟猫一样，太柔软了。啊，它硬的跟什么一样？跟铁棍一样。他要把你的头抽起来。妹妹太矮。看起你矮，你会被受苦，还要被嫌矮。高一点，对。头高，对。哦，好好玩哦。这个很赞嘞。他这个是真的舒服了，所以泰式按摩厉害就是在这件事情。哦，你真的筋很软哦。那你怎么熊熊的哦一声？那你如果遇到客人脚很臭怎么办？我们洗好了呢。哦，刚刚有洗过的。
那鬼的门户洞开。他说1、2、3。林香我感觉也是消面的，没有，它会让你没办法呼吸。拉筋拉筋。溺水的感觉。对，不能呼吸的。我还好，我平常很常拉筋。真的很柔软，但这动作也蛮像丧尸的。不会害怕。他要被踩，他喜欢被你踩，他刚刚说很舒服。所以给他体验一下被踩的感觉。彤彤，你有没有觉得怪怪的？这个老师很厉害，他变成4只脚哎。为什么？现在是3只脚。泰国人最厉害呢，有气一卡啦。这样 OK？ OK。好啦，太感人了啦！哎，我跟你讲哦，今天来这里哦，我们要找一个礼物啊。那个，哎，你朋友很贴心，你知道吗？刚刚我们在一阵忙乱当中，我现在为什么不愿意站起来？因为我脚有点麻。好，再次谢谢我们彤彤，谢谢。希望你越来越好。OK，那我们下次见哦 ，See you，together forever。拜拜。你知道牛为什么不能去北极？你知道吗？因为冷。哎呀。这不是奶茶消化。奶茶是消化是什么？那个早餐店上面都会。你讲了一个奶茶消化。我是从小钟那边听来的，原来小钟也是看奶茶。那我还在那边辛辛苦苦在那边查网路，那以后我去吃早餐就好了。